せたいものがあるんだ。孤独な夜にもきっと遠くで輝き続ける。幾千の星を失うほど割り切れるほど弾かれるほど叶わないこと、でもあがくこと信じぬくこと、上を向いて歩き出すこと、僕らの手には何もないけど代わりに繋ぎ合えるから、一人きりでもう泣いて、どんな日もこの手は離さない。大家好，晚上好，我是来自后 life 新一新生 Yogiri， 大家可以叫我夜宝。好正式的自我介绍。就是啊，对，首先讲一下关于刚刚那个关于刚刚那个合唱，真的没有人猜到是跟谁唱的吗？那个合唱
是跟组里面的各位组员唱的。对，那个合唱是跟组员唱的，然后一共有看下几个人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六，一共有十六个组员，跟十六个组员唱的。然后这个合唱是我自己策划的，什么和声自己发，然后后期自己做，全部都是自己做的。然后其实本来这个视频吧，今天应该也要发，但是我怕我今天发了两个视频，你们看了一个忘了另外一个，所以这个视频就留到那个小长假的时候发，然后就先给你们听一下，因为实在太好听了，必须给你们先听一下。关于这个新衣服啊，我刚刚其实真的也不是刚刚，我这段时间真的就蛮挺心里想很多东西，很不安。从当时去设计这个衣服的概念的时候，就已经心里其实很不安，因为实在是跟现在的形象、现在的感觉差得太远了，完全不一样的感觉。所以我就在想，大家会不会觉得，哎，我本来推的是这个样子的，然后我现在突然一下推的好像不是这个样子了，就比较奇怪啊，是不是？就最后终于下定决心跟本田妈妈沟通，把现在的这个即将要被你们看到的这个新造型做出来，就这段时间真的一直都非常的心想，哎，真的会不会不接受啊？虽然大家说的好可爱，但突然觉得，哎，你这没遵守设定不是？我心想这个设定嘛，咦，不管了，不管了，不管了，不装了，不管了。那么，哎，我们就不拖时间了，好吧？哎，等我去换个衣服，好吧，朋友们，换衣服了，换衣服了，换衣服了。害怕吗？紧张吗？我要换衣服了。哎，没换。换好了，紧张吗？换好了，哎，没换，虚晃一枪，没换呢，哎，没换，哎，还是没换，要换了，真的要换了，真的再换了，已经在换衣服了，你再换了，我衣服呢？再换了，真的再换了，这回真的再换了，真的在换，再穿了，哎呦，催什么？哎，女孩子出门打扮一下，那不是多少花点时间好吧？剧中看美少女换衣服，那确实也太变态了，这多少给点时间吧，朋友们，多少给点时间。到哪个步骤了？再穿袜子，哎，再穿袜子了，哎，穿上了，哎，意思。意思，哎，是吧？剧中看美少女换衣服，哎，换好了，哎，来了，袜子穿一只布，我这次。你们老说，哎，我们不富裕啊，那袜子总是不成对的。我跟你们说，我现在富起来了，就是生活质量高起来了，我这次袜子居然是成对的。心肺停止。成对的，真的成对的，有钱买袜子，确实。
哎，来了，哎，这是个什么发型呢？哎哎，印堂发黑，这叫什么？印堂发黑吗？朋友们，我晒黑了，我这一个星期之内我晒黑了。今天的暴率那叫一个高。哎，我晒黑了，晒黑了，让我想办法变白一点，好吧？等我一下，想办法变白一下。美少女必不能这么黑啊！变白一点，变白，哎，白，衣服也晒黑了，就是黑的嘛，衣服就是黑的嘛。哎，白了一点，白了一点，白起来了。白起来了，白起来了，白起来了。哎，白起来了。先哎，先偷偷变个魔术啊、哎！偷偷变个魔术，就一秒钟，就一秒钟就变个魔术。哎，哎哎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看到了吗？哎哎，变完了，变完魔术了啊！变完了。哎，我从土里钻出来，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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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钻出来了，我真的没有偷偷整容，这张脸还是这张脸，完全没有偷偷整容，完全没有，真的没有，相信我，真的没有整容，哎，真的没有整容，脸还是这张脸嘛，完全没有变嘛。怎么样？我终于，哎，我终于心里面悬着的事情终于放下了。这个，我真的好怕你们不接受啊！我真的，等一下啊，那既然这样，我就可以把我的直播封面换一个了。我准备了两个直播封面，哎，那个，哎，我就可以换一个了。然后你们有没有发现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就是这个，哎，这个脖子上这是什么来着？这挂的什么东西来着？有看到吗？哎，这是个脖子上挂着什么来着？哼哼，哼哼，之前跟你们说奶瓶不是退环境了吗？然后不是正式的把那个奶瓶的那个素材给删掉了吗？他又回来了。他又回来了，他又回来了。你们，他们，哎，不是谁们？哦，对，你们，之前有人说啊，
一宝长得好凶啊，什么一宝不是美少女，巴拉巴拉说，那不是，那换件衣服就是美少女了吗？换件衣服不就是美少女了吗？不能遮住我的美貌，妈妈再也不用担心我吃饭的时候把头发吃进嘴里面了。然后吧，这一次那个关于这个2.0夜宝2.0这个去做的时候，特地跟 staff 交流了一部分啊，交流了一些事情，比如说，哎，你们以前可能看到我是，就是那个没有用什么其他的表情嘛，然后我的表情它基本上都看起来好像特别愤怒，因为那个眉毛一直是那个吊起来的八字眉，就是会有一点略微的愤怒。然后我就跟那个 staff 交流，我说啊，那个能不能2.0做点可爱的表情啊，是吧？那万一打游戏的时候被人欺负了，嗯，就那总得有点表情，就是让大家觉得哎不忍心骂什么的，哎，所以说就真的就有了。是不是还蛮委屈的？然后吧，还有一个，那个，哎，愤怒。哇，超凶。还有。这个表情你们估计就比较熟悉啦，这个原始表情，这个哎，这不就是以前的表情吗？这就是以前的表情。是不是觉得好像优化了特别多？是不是觉得优化了特别多？啊，那么到了哎。到了该变魔术的时候了，哎，刚刚那个魔术给大家再重新变一次啊，重新变一次，这个魔术吧，啊，哎，先变点别的好吧，先变点无关紧要的，先变无关紧要的，哎，这个头上，哎，这个，嗯，它怎么没显示完？等一下，它怎么出框了？求求了。啊，好了，哎，恭喜宝女士，喜提赖巴蒂，恭喜宝女士，虽然眼睛不能睁开，但是哎，这个头还是可以晃的，恭喜宝女士。然后这个宝女士吧，她不仅喜欢站到别人头上，她还喜欢到处跑吧，真的。小动物吧，那必然不可能这么老实，是吧？哎，他就走了。他走哪去了呢？他走这来了。这只就可以，眼睛也可以动哎。怎么样？宝女士，她就这个是眼睛可以跟着一起动的。然后吧，除了这个，哎，大家最喜欢的东西要来了，哎，这个今天正式时装了这个东西。
这是时装的这个东西。怎么样？然后这个东西吧，它可以动，比如猫和老鼠。然后吧，关于这个东西，它到底是为什么时装了呢？它到底就咋就时装了呢？这个没想好，没想好。哎，总之就是长出来的，确实长出来的。没想好，反正可爱就完事了，不用在意那些细节嘛。我们一起来听这个。好可爱，我也想要。羞耻的地方要来了，哎，这首歌录得非常羞耻啊，大音要不要嘲笑我，羞耻的地方要来了。我先自己把耳机摘掉。戴耳机了。絶対絶対声出してね You are my angel